明天婚礼上，否则就跟保誓死是活，我也保不齐。别废话，岳父叔，我知道你心里有怀疑，但是如果我可以把信掏出来给你看的话，你一定会相信。很简单，他最喜欢的人到底是不是我？我越来越讨厌，我明天就要结婚了，你想怎么样？ 当你爱上一个你最讨厌的人的时候，这段感情才是最要命的。你的良心告诉我，你最爱的女人不是我，而是另外一个女人。经过这500年，你要找的人不是我，而是她。真的决定要嫁了？不嫁，这怎么会死的？景睿敢行刺我，你不是自家。 别瞪了他，干啥的？你说你大娘怎么样？我要娶你。三师娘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说，我师妹白晶晶在哪儿？你找你师妹干什么呀？不是应该去找猪八戒吗？谁是猪八戒？猪八呀，你忘了？让你怀孕的那个大哥呀。你再说一遍。 我知道我师妹来过这儿，说，她在哪儿？都过了这么多年了，你还是不肯放过你师妹。新郎官儿，看来你跟我师妹很熟啊，干脆你告诉我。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她500年后会跟你有一段很深的缘分。 念在你们姐妹情深的份上，放过他。看来你这个人心肠还不错。那些是你朋友吗？不要！说，白金在哪儿？ 如果你要杀的话，就杀我好了。他们不认识你师妹，他们都是无辜的。好主意，好主意！好倒霉，怎么又死了？啊，怎么是又呢？我最佩服不怕死的人了。既然这样，我成全你啊。 等一等，我还以为你真不怕死呢啊！反正我都要死了，你就帮我一个忙行不行？我听说如果刀子快，部位准，把人抛开之后人不会马上死掉，眼睛还能看得见东西，你就当帮我个忙，出手快一点。 把我的心挖出来，让我看一看，行不行？你说什么？我有一个朋友在我的心里留了点东西，我想看一下。莫名其妙，你到底要不要死？要死。还是这样，下手的时候尽量快一点。 我想看看我的心。再不死就别死了。要死，尽量美观一点。毕竟我是靠外表吃饭的。要不要给你雕个花啊？不用了。我是吧。
兄弟姐妹，父母的身体好不好？为什么你看起来这么委屈？你有委屈你跟我说。总之我都快死了，我们交个朋友嘛。你们两个看起来好像关系不错，他怎么了？不如你告诉我啊。跳这么开心，要不要一起跳啊？可以吗？哎呀，可以你个头啊！我就知道你是这种贪图玩乐的女人，赶紧走，别碍事。哎，放心啦，人家一定帮你救到师傅的。哎呀，办正事的时候不要拉拉扯扯。哦，好美啊！我就喜欢你骂我的样子。以后你娶我过门的时候，你要时常骂我哦。哎呀，人家师傅还没同意呢，不能过门。你师傅好像聊得很开心哎。其实做妖呢，跟做人是没有区别的。如果妖有一颗仁慈的心的话，那就不是普通的妖了，是人妖啊。哎，他好像听懂了，你听懂了没有啊？你们两个的肠胃好像都不是很好啊。傻瓜，不会有人来救你的，你就省省吧。美人，是不是有什么不合心意啊？这你不合心意了，我还问？你怎么出来了？哎呀，我出来凑热闹嘛。猪八戒。美人，你身体里怎么会有猪八戒的声音啊？还不都怪你妹妹！死肥猪，你别得意啊！昨晚把你拉出来宰了。谁宰谁啊？嗯，等我大师兄来了，谁宰谁还不一定呢。哼！你也觉得他一定会来，对不对？我骗你的呀，小笨蛋！大师兄那么不负责任的人，怎么可能来救你啊？就你话多，闭嘴！美人啊，你以后会不会都是这样？一会儿是你的甜美可人。一会儿是死肥猪的恶心粗糙啊！哼，你一头从来都不洗澡的死牛、蠢牛、疯牛、黄牛、傻妞，哼，凭什么说我恶心？你满身跳蚤还说自己不恶心呢？那是以前，嗯，现在的我每天都不洗澡，又滑又嫩，哎，好喜欢啊！你偷看我洗澡？自己洗澡算什么偷看啊？我掐你呀、啊！死肥猪偷看我老婆洗澡，我掐死你！来呀、啊，来来来来呀、啊！你掐我呀，你掐我呀！你戳我呀，你戳我呀，你戳我呀！你们以为我很喜欢这身肉体吗？这么瘦，一点料都没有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千金情谊，抵不过胸前四两啊！
你是不是以后不敢打你？来来来来来呀，打我呀，打我呀，打我呀！哎，哦，打你哦！你是不是想妈妈呀？我受不了！你受不了就去找妈妈呀！我求你了，我受不了了！你妈贵姓？你们都是好孩子，世上只有妈妈好啊！时辰到，交拜天地。美人，我们拜堂吧。等一等，你看呢？现在呀，是妹妹要去救姐姐，等一下姐姐就要救妹妹。美人，你又想干什么？我们今天都成亲了，你还绑着我姐姐，以后让我在娘家怎么做人？可是这个贱人，她要杀我！你不肯放她，就是不肯娶我。放她跟娶你是两回事，如果我放了她，你反悔我怎么办？唐僧和月光宝盒都在你手上，放心吧，我一定会遵守承诺的。美人，我。没事。哎呀！干什么呀？不要以为你放了我就感激你。我不想再逗了，你走吧。我这辈子就你这么一个姐姐。你说不斗就不斗啊？想得美！姐姐，你还是不肯罢休。对呀，你要结婚，我偏不让。牛魔王想娶我妹妹，除非我死了。那我就成全你。姐姐，我这辈子也就只有你这么一个妹妹，见那只臭猴子救不了你。只有我救你了。牛魔王，我说过的，我是不会让紫霞嫁给你的。我们郎才女貌天生一对，难道你这妖怪来反对？别人说你们郎才女貌那是客套，自己说自己是郎才女貌，那臭不要脸！敢这么跟我说话，气死我了！我要照你身上插满窟窿！你以为你是容嬷嬷呀？少废话，打就打！还有，你才是妖怪，姑奶奶我可是神仙。走，姐姐。你看呢？我就说，肯定会变成这样子的。故事的发展一定是这样子的。总之，我都快死了，你就告诉我嘛。怎么比我还快？你真厉害，阿弥陀佛！不准打我姐姐！是时候了，走！幻影大法！
知道你要偷袭我。凶这么想，讨厌。小香，我不是你妹妹。赶紧再给你算账。哥哥，哥哥，我在这儿。我的移魂大法把我移到了狗狗的身上。香香，阿弥陀佛。那你是谁啊？我是青霞。姐姐，你干嘛？占我便宜啊！师父，二兄，咱们先救师父。他都在收拾你，想救他。观音大师，我开始明白你说的话了。以前我看事物是用肉眼去看，直到我死去的那一刹那，我开始
欺负女人啊！马师兄，跟他们拼了！是的。拜过了祖师爷，再喝了合欢酒，你以后就是我娘家的人了。师兄好帅呀！勾引我老婆的臭猴子！师父，弟子昔日罪孽深重，幸亏观音大师指点迷津，现在一心皈依我佛。
你认错人了。大少，我跟你说了多少回了？是齐天大圣，齐天大圣啊！拜托，齐天大圣孙悟空是吗？你不是要去西天取经吗？你带我一起好不好？对呀，有一个女人陪着我去，在我寂寞的时候还可以当个女保姆。想一想，真的是，我受不了了。哦，快过来，抱着我，抱着我。你有没有一点廉耻之心？你一个女人随随便便让人家抱，我受得了？我受不了你呀！你长那么丑，拜托，大家都是神仙，你帮帮忙行不行？不要再来性骚扰我了。Mm-hmm.